大家好，主播侃侃有余在节目开始之前和您确认，是否已订阅本频道且打开小铃铛，这样有任何新内容发表时，就可优先获得最新的节目通知。三星电子预计第二季度将实现营业利润同比增长约1730%，再创新高。人工智慧的快速增长持续推高记忆体供应，并推高晶片价格。三星电子预计将公布 Q2 季度的营业利润为86兆韩元，约合563.5亿美元。这一预测基于伦敦证券交易所集团 LSEG 的 Smartestimate 30位分析师的预测。与去年同期的 4.7 兆韩元相比，这将是三星连续第3个季度创下营业利润新高，反映出记忆体供应长期短缺的局面。人工智慧推理基础设施的蓬勃发展持续超过全球记忆体制造商的供应增长。分析师预计，记忆体市场至少在明年仍将面临供应不足的局面。强劲的增长不仅得益于高频宽记忆体 HBM 的推动，也得益于传统 DRAM 和 NAND 产品需求的增强，因为人工智慧应用，尤其是智慧体 AI，正扩展到更广泛的运算工作负载领域。分析师表示，与早期主要专注于训练大型模型的人工智慧应用不同，智慧体 AI 系统执行更复杂的多步骤任务，这需要伺服器处理器配备更多记忆体，并且需要更大的记忆体容量来在推理过程中保留和检索数据。三星是辉达、Google 和苹果等主要科技公司的关键记忆体晶片供应商。花旗研究表示，第二季度 DRAM 和 NAND 的平均售价分别环比上涨 44%、53%。持续的记忆体短缺推动了记忆体晶片制造商股价的大幅上涨。三星电子、SK 海力士和美光科技今年的股价分别飙升 158%、273% 和 242%， 推动这3家公司的市值均超过1兆美元。尽管营运环境强劲，但分析师警告称，如果三星在第二季度计提的员工奖金准备金高于预期，其第二季度盈利可能低于市场预期。5月下旬，三星与工会达成一项工资协议，将半导体部门 10.5% 的营业利润用于向晶片工人发放特别奖金。一些分析师估计，三星的累计奖金准备金可能超过40兆韩元，因此会计确认的时间点将成为影响第二季度盈利的关键因素。展望未来，分析师认为人工智慧基础设施投资可能延迟是当前记忆体热潮面临的最大风险。摩根大通指出，尽管投资者普遍认为记忆体供需基本面依然紧张，但许多人质疑人工智慧记忆体快速增长的占云服务提供商资本支出份额，预计今年将达到 52%， 明年将超过 70%， 是否可持续？摩根大通表示，投资者正在寻求更清晰的证据，证明人工智慧服务的突破将转化为云端运算及相关人工智慧收入的更快增长，从而有助于证明记忆体设备在人工智慧基础设施支出中不断扩大的份额是合理的。野村证券表示，受消费级记忆体产品以及传统和人工智慧资料中心晶片需求增长的推动，预计 Q3 季度DRAM 商品价格将环比上涨 24%， NAND 快闪价格将上涨 25%。 与此同时，由于记忆体价格上涨挤压了利润空间，三星行动业务面临越来越大的成本压力，零部件成本上涨已超过近期手机价格上涨带来的收益。尽管三星已经提高了智慧手机的价格，但分析师表示，下半年可能还需要进一步提价。竞争对手苹果公司6月提高了 iPad 和 MacBook 的价格。在此背景之下，根据多方来源与市场预测，三星不仅可能刷新全球科技企业单季利润记录，其高层更喊出一年利润顶40年的豪言，显示记忆体产业正处于前所未有的超级周期。除了伦敦证券交易所集团 LSEG 汇整30家机构的预测，
三星 Q2 营业利润预计将达到86兆韩元，约563.5亿美元，远高于去年同期的4.7兆韩元。部分乐观券商如 KB 证券甚至预估数字可能冲上90兆韩元，营业利润率高达51%。若此预期达标，三星将超越辉达今年第一季的营业利润535.3亿美元，创下全球科技企业有史以来最高的单季盈利纪录。这也将是三星连续第3个季度利润创下历史新高，反映出全球记忆体供应持续紧缺的现状。本轮业绩暴增的核心推手在于 AI 需求带动的记忆体涨价潮。花旗研究指出，第二季 DRAM 和 NAND 的平均售价分别环比上涨 44% 和 53%。此外，市场对记忆体的需求结构正发生根本性变化。与早期专注于大模型训练的 AI 不同， AI 代理能够执行更复杂的多步骤任务，这需要伺服器配备更多记忆体来保留和检索数据。分析师预计，这种供需失衡的格局至少将延续至2027年，且三星在 Q3 谈判中态度强硬，计划将通用 DRAM 价格再提高 20%。在财报正式发布前，三星电子半导体 DS 部门负责人金荣宽 Kim Yong-kwan 在内部大会上的发言震惊业界。他表示，今年1年的利润将超过他们开展半导体业务40年来的累计利润总和。市场普遍预测，三星2026全年营业利润可达300兆韩元，约2000亿美元。尽管基本面极强，但仍有几大风险值得投资者关注。员工奖金支出，三星与工会达成协议，将提拨半导体部门 10.5% 的利润作为奖金，这笔拨备金额估计可能超过40兆韩元。若在 Q2 集中认列，将压低最终公布的获利数据。下游成本压力，苹果已因记忆体成本上涨而调高 Mac 与 iPad 售价。市场担心，若价格涨到消费者无法接受，科技巨头的采购意愿可能缩减。据传，苹果执行长库克甚至亲自游说美国政府，希望能采购更廉价的记忆体来源。资本开支的可持续性，摩根大通等机构质疑，云端服务商将逾 70% 的支出投入 AI 记忆体的趋势是否能长期持续。无论如何，为应对 AI 浪潮，三星与 SK 海力士已联手承诺投入3200兆韩元，约 2.07兆美元，扩大南韩本土产能。三星的投资将持续至2040年。三星也正积极扩大与 Google 的合作，并针对 HBM4 与 HBM4E 向辉达扩大供货，力争在2027年重夺 HBM 市场龙头地位。那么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你的观看，期盼能与你产生共鸣。侃侃而谈，阔论有余。最后，请你点赞、订阅，这对侃侃有余是极大的鼓励。谢谢。